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兰花频道。今天这个影片我们要来看一颗迷你型的蝴蝶兰，它的名字叫做金钱豹 Golden Leopard。 这一次的这个影片有这颗兰花的2个开花周期，第一个开花周期的种植方式跟第二个开花周期的种植方式不一样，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颗兰花它的一个故事。这是一株在超市买到的兰花，超市兰花，它买来的时候没有名牌，但是在接下来的几次在同一间超市里面有看到一样品相的兰花，有几颗呢它有名牌，所以我就从那边学到了这株兰花的名字。那它也是在我当地这边呢蛮常能够看到的一款兰花。那这几年下来呢，因为这株兰花它相当的好养，所以我对它其实做了蛮多的实验的。那像这一次你看到的开花周期呢，它其实用的这个种植方式其实完全没有介质。那有时候呢水多一点留久一点，它其实就是一个水培的应用。那有时候呢会完全到没有水，然后就是裸根的方式哦。那其实就是介于纯水培或全水培跟半水培中间游走这样的一个种植方式。它也是有开花，只是它开的花呢就没有上一次或是下一次开花周期那么的朵数那么多。那这个其实跟它根系有关系，等一下呢影片的部分你就能够比较看得清楚到底为什么这颗兰花虽然看似健康，然后也会开花，但感觉好像就是没有达到它的潜力。那当初我移到这个容器的时候呢，因为它根系很多，所以我就是想尽办法把它全部都塞到这个塑胶的容器里面。那它有一段很长的时间根系都还算是很健康，但是呢逐渐的它的根系就开始出现了一些淘汰的现象。那其实你从影片这边呢你也能够看得到，它其实有很多的根系呢其实已经干枯掉了，就你能够很明显的看到它有一些根系在比较中间跟比较偏底部，就是比较老的一些根啊，它其实是已经就是只有坏死掉的组织而已哦。所以呢这颗兰花它其实是需要进行一些根系上的修剪的。另外啊还有一个就是如果是水培，不管是全水培半水培啊，肥料的浓度其实要更淡一些更薄一点哦。因为它如果长期泡在水里面，它如果不是纯清水的话，其实有时候即便是我觉得1/4浓度，有时候常常让它根系泡在1/4浓度的这肥料水里面啊，有时候可能还是太过于强，感觉就好像在腌制它的根系一样哦，所以兰花可能不会很喜欢。那这边呢就是这一次最近的开花周期。这个开花周期，这个植株的健康状况呢有进步哦，叶子呢有长比较大片，然后它开花的朵数有变比较多，而且整颗的这个感觉啊，还有精神，看起来就是比上一个开花周期的健康状况要来得好一些。那这个周期呢种植方式其实它是有介质的，我们等一下影片的部分再来看一下用的是哪些介质。所以跟上一周期的相比，其实就是有介质跟没有介质的差别之外呢，我其实对它的养护啊还是差不多的。先简单的说一下这一株兰花得到的养护是怎么样的。首先就是水量的部分呢是1/4杯的量，那这个量里面呢是有调好肥料的，那肥料浓度呢是1/4，也就是25%。那每一种肥料买回来，它告诉你的这个调配方式都不太一样，所以依照标签上面它
讲的，然后你把它调成1/4浓度或25%浓度，它一定都会附一个小汤匙，告诉你那样子的量可能是配某一种数量的水量。那你要嘛就是那个肥料减成1/4，或者是你水量增加4倍，都可以调成25%的浓度。那我因为兰花颗数比较多，所以我通常呢要把它变成1/4肥料浓度呢，我就是4倍的水。那如果你兰花颗数比较少，其实你就是肥料1/4，然后配它一样建议的那个水量，可能是1加仑，比如。好，那这边呢，其实这一次的开花朵数稍微多一些，而且我觉得它花的大小、延展性也都比较好。那我当初会买这颗，其实也是因为它的一个斑点的特色，虽然没有香味，不过这一次呢，它出现比较少数几次出现过的，就是有一个花苞就是有消苞，否则的话，这颗兰花在以往啊，我对它的这种就是很一般的照顾之下，它基本上啊，只要长出来的花苞啊都会开花，所以是一款非常容易照顾，然后又很容易开花的一款兰花。这一株好几年前买，应该也是5.99块一颗小型迷你蝴蝶兰的价格，在我当地这边的超市购得。那现在呢，我看到有一些地方它可能因为通膨所以现在呢价格有调高，变6.99啊8.99。那这边呢就是它的一个开花的影片记录。这次的周期呢，使用的介质啊，就是有机的介质了。那其实是以树皮为主，然后里面呢就还夹杂了一些其他的材料。然后另外我有买一包就是牡蛎壳碎片，那是来给植物增加钙质的。那我有撒了大概1小把然后掺杂在这里面。除了就是说让这个介质更加蓬松之外，也想要多给这个株兰花可能一些额外的钙质那个其实是买来种拖鞋兰用的，但是呢我就是因为还有多余的材料，所以就是东加西加凑一凑，然后给这颗兰花来使用。那以这颗兰花这一次开花周期的表现呢，这样的介质看起来效果还是可以的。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